大家好，我是神探。那么接下来从2017年7月12号到7月27号之间，我是打算回老家新疆的。然后在此期间呢，这个游戏视频肯定是没有办法更新了。但是呢，我有一个计划，就是回新疆的这段时间内呢，我可以拍一系列的旅游 vlog， 然后把它编辑一下与大家分享。当然这趟旅行的话，我觉得还是很精彩的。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还是有很多值得可以去拍摄、可以去给大家分享的东西的。首先呢，我是计划在7月12号的晚上从南京出发，乘火车，途中是经过蚌埠、徐州、郑州、洛阳、西安、宝鸡、天水、兰州、西宁、张掖、嘉峪关、柳园、哈密、鄯善、吐鲁番，最后在7月14号的中午抵达乌鲁木齐。那接下来呢，就是在乌鲁木齐待一段时间了。当然中途我也是有计划跑到喀纳斯去玩一玩的。我从小每次回乌鲁木齐的时候，都喜欢坐火车回去。虽然说坐飞机更快，但是火车便宜啊，不是，坐火车的话，路上有很多的风景可以看。当然这次回去呢，不止我一个人，还有一个人会陪着我一起过去。所以说这样回去还是感觉好害怕呀，等不及了。现在是刚过10点1刻，我刚到南京火车站，现在还在外头。腿推的话，应该还有一会儿才到。大包小包比较多，然后云台的话也不方便架。我是在外头等他呢，还是先进去到候车室呢？最后还是进来了，外头太热。看，哥，全是我们吃的，你全堆给我，你有2包吃的。我一天中，我除了我撒水，我不会下口。22点37，就是说这边排队的全是我们那趟的是吧？我靠，有点吓人，这个走到哪儿吃到哪儿，真是社会恶势力代表。你不黑，但是你饿是吧？你不拎食物，你不知道食物有多么的重。我这儿也拎的是吧？我这拎了一点。这个对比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的。你吃香蕉的样子很美。等会儿排队我就把东西收一收，这真有点危险是吧？我到时候这云台架起来有点危险，主要人太挤了。帅的人还在这里等。现在都有 WiFi 了，科技的力量真伟大。东西，我先把洗漱的那些东西拿出来挂在床头，然后我还要换鞋子。
青菜里面有路痴。游泳池的游泳，还有青菜。这有点小。小不大啊！老杨我来过，我是11年过来的。一起成为大佬吧！哎，披根烟，然后一个帽子，一个金条，然后那个 BGM 要换。这车内广播是，我记得我小的时候就是这样的，过了10几年一直都没有变，挺怀念的。Come on, come on, turn the radio on. It's Friday night and I won't be long. Gotta do my hair, put my makeup on. It's Friday night and I won't be long till I hit the dance floor, hit the dance floor. I got all I need. No, I ain't got cash, but I got you, baby. Baby, I don't need dollar bills to have fun tonight. Baby, I don't need dollar bills to have fun tonight. But I don't need no money as long as I can feel the beat. I don't need no money as long as I keep dancing. 35了，他37、35。好像停10分钟的吧？停10分啊？停10分钟了？10分钟。叫上车了，叫上车了，到饭点了。
在兰州站，火车车头会换，所以它要停个16、17分钟的时间。Z 字头的列车，它换了车头以后走的就是高铁线，正好。走。现在小岛不来。 It's the motherfucking Eagle Double G. Snoop Dogg.我就牛排，多好啊！那这个这样。看他们，马上会看我这着急。走了，小伙子，啊，欢迎到上海玩。好，谢谢。拜拜。人都挺好。